欢迎来到逐鹿天下，我是阿凯。讲到中秋节，最重要的就是烤肉。那烤肉呢，就会联想到我们的烽火台。那其实无论是烤肉还是烽火呢，其实烽火台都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无论是烤肉派、轻量派、烽火台以及霸气派，烽火台百百种，我们该怎么选呢？今天就让我带你们一起去选择适合自己的烽火台。那我们继续看下去。那烽火台这么多种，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做选择呢？其实大家都会有一个迷思，会觉得说，我买一个烽火台一定可以烤肉，又可以引火。其实这是错的。基本上能烤肉的烽火台呢，它就能引火。那能引火的烽火台不一定可以烤肉哦。我们会帮大家介绍3大类，分别是基本款、轻量款以及我们的造型款。那待会在介绍每一款烽火台时呢，我们会依据它的轻便性、组装难易度，还有收纳体积，以及它的适合人数，还有价格，最后就是它适不适合烤肉做使用，各项指标让大家挑选出适合自己的烽火台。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先从基本款的开始做介绍。那我们继续看下去 ，Go。那基本款之所以会被称之为基本款，就是因为它结合了烤肉以及引火做使用。那基本款呢，又分成了许多型号，接下来我们会一一为大家做介绍。那这2款呢，它收纳体积基本上收起来还算蛮小的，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Mini， 跟我的脸一样大，就知道多小了。然后再来是 Mini Pro， 收起来都蛮小，就是一个方形，然后厚度也不会收到太厚。这2款呢，其实比较适合像基路啊，或者是说人数少1到2人、2到3人的这种人数做使用，相对来说比较轻便，也不会收到太重。那不要看它小，其实它的功能性也相对来说比较丰富一点。因为通常像这种烽火台啊，做的小，它的功能性就会做牺牲。可是你们可以看，它的炉架是可以做调高调低的，就不会说如果你今天火太大的状况下，太接近火源，烤肉就很容易炒灰的。那钢板也不会说到太薄，所以使用久了之后呢，也不会说到变形。然后再来就是呢，它们的结构上有点不一样，因为像 Mini 的话，它是做悬空式的承接炭灰，那 Mini Pro 的话是直接落地式的，炭灰的话都会直接往下掉。建议还是可以搭配个防火布做使用，以防炭灰飘落到草地上。那这2款呢，以组装上其实相对来说蛮便利的，我直接试给大家看，咻咻几下就好了，咻咻。那装的话其实也很快。OK， 那这2款的价格呢，以 Mini 来说，它的价格是599，那下面的 Mini Pro 价格是790。以价格上来说，我觉得蛮平易近人的，都是大家蛮好入手的价格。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就是基本款中的基本款，就是大家所常见的这种类型的烽火台。这烽火台的话，基本上有分3款大小，就是分别是我们的科曼的035、045以及055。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收纳的体积，它其实是一个方形，那它收起来的厚度其实不会到很厚。相对来说，如果你们车内空间有限的话，它其实可以靠边、靠后或者放在底下，因为它的钢材相对来说比较厚，在压的话，我个人觉得其实不太会受到什么影响。那像这款烽火台呢，基本上你要作为烤肉或引火，其实都非常的适合。如果你要引火的话，其实可以把这个炉架整个都拿掉。那大家可以看一下里面的设计，它其实是有一个炭床，就是把你的燃料啊，像木头啊或炭精放在里面。当你在燃烧的过程中，它的炭灰就会往下掉，不会说当你炭灰变多的时候，它的火就会被扑熄。那侧边的话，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这个进气孔。你在燃烧的时候，它其实多少可以达到一点烟囱效应，空气会从这边跑出来，它可以把火往上带，所以火就会烧得更旺。那它的设计基本上是做有一个底板，所以炭灰往下掉的时候，相对来说会比较安全一点。但建议还是可以搭配个防火布做使用。那再来呢，就是它的烤架的部分，它的炉架一样可以做高低可调，就不会说如果你今天火比较大的话，它就会让你的肉超灰搭。那再来有一个就是它关心的点，清洁方面好不好清？其实你们看到很多烽火台，它都是跟炉架坐在一起，所以你在清的时候，你看哦，像假设我在清的时候，它这个就一直晃来晃去，你就觉得很烦，很阿杂。那它的话就可以单独把这个烤架拿下来做清洁。那像这基本款的烽火台啊，钢材是做加厚款的，所以就不会遇到说你用久了，或者甚至说你用一次就变形。因为相信大家有蛮多经验，就是买那种大卖场的烤肉架。
那种薄薄的，结果用一次就整个变形了。像这款的话，其实我们蛮多人购入之后，其实每年的烤肉季节都会拿出来做使用。烤架的部分啊，它是用304的食用等级不锈钢，可以做重复性的使用，不需要说用完一次就做更换。那基本款的烽火台呢，除了能烤肉外，它其实也可以做引火做使用。因为其实蛮多烽火台的话，它是做火箭炉，就是它的火是往上冲的，它的热源没有办法往外去扩散。那像基本款的话，其实火在燃烧的过程中，它的红外线辐射是往外扩散的，所以相对来说，它也可以达到取暖的效果，不单单只能做烤肉的用途做使用。那再来呢，它的售价的部分，035的价格是1790，045的话是2080，最后是我们的055，就是最大的，它是2680。那使用人数的话，基本上其实我个人觉得一家人的话，035就已经蛮够用的了，对。然后如果你们人数增多的状况下，就可以用到045，甚至说到055，基本上它能使用的人数相对来说会比较多一点。OK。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科曼 X2 超级烤炉。那它这款呢，体积其实跟我们刚才上述所介绍的基本款035其实大小是雷同的。它收起来的体积其实相对来说比较小，因为035刚才收起来是一个很大的方形嘛。那它这款收起来的话，其实是一个长方形，厚度的话也不会说到很厚。那结构上的话，就跟刚才的035有所不同了。它的收纳方式相对来说折角比较多，所以它会有一个缺点，就是当大家在做使用的时候啊，它的炭灰比较容易卡在这些缝隙当中。再来呢，它的接炭盘呢，它是做悬空的，所以其实也蛮适合放在桌上做使用的，不会导致你的桌子受热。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跟刚才基本款所不同的地方是，它的刚才基本款的进气孔啊，它是坐在上面。你今天燃料放满了，像木材啊、碳晶放满了之后，如果我要灰往上集中，或者是堵住那个洞，它气就没有办法做流通。那像超级烤炉的话，它的进气孔是坐在这边，它是坐在炭床的下面。就算你今天上面放满了燃料，在燃烧的过程当中，空气一样会从底部往上灌，就会把火势往上带。它的炉架一样是做可调式的。然后比较特别的是，它的烤架并不是一体成型的，它是做可拆卸式的。那它的可拆卸式的话，基本上大家买到这款的话，它会是2片这种烤网。那你们可以做选购，像这个烤盘。那除了烤盘之外，它其实还有一个炒菜盘，它可以2边同时做不同的功用。像我这边可以韩式烤肉，然后这边的话就是烤一般烤肉，或者是你可以这里韩式烤肉啊，然后这边炒菜盘，在这边炒菜，多用途做使用。那它们还有一个区别就是，如果你今天烤网要做拿起的动作的时候，035的话，它其实有做一个耳朵，相对来说比较方便拿起。但是像超级烤炉的话，你可以看它没有地方可以让你去着手，所以你就要买一个网叉卡下去，然后把它提起来。价格的部分呢，这款超级烤炉的价格是1880，价格相对来说也蛮平易近人的。对，如果你每年都要拿出来做使用的话，我觉得这个价格是非常的实惠。做引火使用的话，其实它也可以，就是把炉架拿掉，它也可以做引火的用途做使用。那刚才介绍的基本款呢，它的重量相对来说都会比较重一些，最轻的也有将近6公斤左右。所以如果你想要找轻量的，那最好的选择就是我们的科曼的 MT2 跟 MT3。那它轻量化的同时啊，相对来说会牺牲掉一些功能性以及它的材质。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材质啊，与刚才所介绍的035啊或超级烤炉相比，它的板材比较薄。然后再来呢，就是它的炉架，它的炉架是做一体式的，它没有办法做调高低。但其余的设计上，它一样都是做悬空式的承接炭灰的这种炭盘，然后一样它这里都有做一个进气孔，可以用烟囱效应将火往上带。所以基本上它要用来烤肉的话，我个人觉得可能要注意一下火量的大小，火的大小啦，避免说你的肉烤到超灰大。如果要做引火的话，我个人觉得是相当合适的。那2款的重量呢，分别是3公斤跟4公斤，跟我们刚才所讲的基本款，其实重量大约少掉了将近1半左右。对，那它的尺寸分别，像 MT2 的话，它是比较偏方形，那 MT3 的话就是做长方形，所以你人数比较多的状况下，你可以选择 MT3。那它收纳起来其实跟刚才的超级烤炉其实非常像，你可以看这个大小。那价格的部分呢 ，MT2 它的价格是799，那 MT3 的价格是1100。那价格的部分呢 ，MT2 的价格是799，MT3 的价格是1100。
OK， 我觉得这个价格跟刚才的超级烤炉啊，或者是 MT 系列比起来，又更平价一点。那它的价格啊，相对来说就反映到像我刚才上述所说，反映到它的钢材啊，以及它的功能性。所以大家在做选择的话，一定要去考虑到说它的功能性以及钢材适不适合你们做使用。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轻量型的烽火台。那这轻量型的烽火台，基本上重量都是以克在计算。那我们第一个要介绍的是科曼的火焰山烽火台，听起来这个名字真是有够帅气的。这种烽火台的话，其实大家应该蛮常看到的，但它比较特别的是，它的脚是可以做拆卸式的。因为一般这种烽火台它收起来体积就是会比较长，然后网子可以拿掉。那这种长度的话，其实像如果登山啊或野营的话，这种长度其实不太好做收纳，所以它是做3节式，让大家看一下它收起来的大小。它收起来其实真的相对来说比较小一点，比较好收纳。那同款的其实还有科曼的 MT011跟 MT012可以做选购。那像这种的话，基本上比较适合放木材。那木材放下去的话，你可以看，其实它的承载力还蛮重的。那因为它底下没有承接炭灰的一些器具，所以基本上在使用这款的时候，还是要搭配像防火布啊或防火毯做使用。那它的话，烤肉来说，我个人觉得是其实不太合适，因为它没有办法去控制火量大小，而且它也没有一个炉架做使用。它其实可以搭一个垫高式的炉架，或者是说烤盘，把它架高就可以来做使用。或者是一些三角吊挂架，你就可以三角吊挂架吊着，然后你的锅具挂在这边。那它的材质呢，从网子到它的脚架都是用不锈钢的。这种不锈钢啊，基本上像这个网子，并不会说你烧个1-2次就破掉，它其实还蛮耐烧的。然后可以看到它网子的密度其实也蛮密的，就不会说会一直从网子往下掉。那如果你要放木头的话，其实它的承重基本上是可以达到将近10公斤左右。可以看哦，像我这样手大力压，它都不会往下掉。价格的部分的话，它的价格是520，平易近人的价格，好入手，收纳体积又小又轻。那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凯斯泰的户外柴火炉。它的话，整体是用钛合金打造而成，基本上它的重量只有318克，真的是非常轻啊，比一只手机还轻啊，没有比一只手机轻。基本上跟一只手机差不多轻。那它收起来的大小呢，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么薄，直接把我的眼睛拿马赛克，超薄超轻量。所以它这个其实还蛮适合像你如果要野营啊或者记录的人做使用。可以看一下它里面的设计，它里面这里有做一个碳床的设计。那它呢，它底部的话有做16个进风口，就相对来说，如果你在放木材的话，一些木材啊树枝，它一样可以用烟囱效应把火焰往上带，火就可以冲得比较高。不过它这一款的话，相对来说比较不适合做烤肉，因为它火没有办法去控制它的大小。那如果你是要煮东西啊，或者是煮水的话，相对来说比较合适，因为你可以看它这里有一个炉架，你把它放上去之后，就可以放一些水壶啊，或者一些锅具。它的价格来到了1700。对，那我个人觉得钛合金蛮不错的地方是它烧了之后，它会呈现这种钛彩色，还蛮漂亮的。就是每个人烧出来的颜色都不太一样，蛮有辨识度的。再来，我们要介绍的是 CLS 的卡片式烽火台。卡片式烽火台，顾名思义，就是它收起来基本上就跟卡片一样，也是很薄。那虽然它收起来体积比较小，不过它因为它是不锈钢的材质，所以它还是会略微重一些。它的重量是1.2公斤，比较适合记录。那它的设计其实有点像是缩小版的柴炉，你可以看一下，它这里有点像是那种烟囱孔。对，然后这里就是让你放木头啊，或者是碳晶的地方。那它比较特别的是，你可以看一下哦，基本上我们柴放进去之后，它这里底下有一个进气口，所以它在燃烧的话，它的空气不只会从这边进去，它其实也会从底下进去。相对来说，它就可以带动后半部的燃料做燃烧，就不会说今天你如果在燃烧的话，空气都是这样跑，往上跑。导致说这里完全烧不到，它相对来说有做蛮多个进气孔，让它的燃料达到完全的燃烧。可以看它上面有一个洞，所以在燃烧的话，它的火会直接往上冲。那它这款的话，因为它有标配烤网，所以你如果要烤肉的话是 OK 的。那如果你要烤肉的话，基本上你的木材啊或碳晶就不要放到太多，避免说火太高。那它也有一样有这个一个 X 的设计，炉架的设计，所以你今天如果要煮水啊，或者是说要煮一些东西的话，也有一个固定的效果。那它的价格呢是620，我个人觉得说，如果你本身已经有其他烽火台的话，也可以入手一个来试试看，因为它的设计我觉得相对来说还蛮有趣的，而且收起来体积也不会很大。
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千锋的轻量硼火台。那我们今天介绍的款式呢，它是不锈钢的，它其实有出2款，一款是不锈钢，一款是钛合金的。那不锈钢的重量的话，重量来到了500克，钛的部分它的重量是大约300克左右。那它的话，能放的木材相对来说会比较多，本身有2个支架的设计，所以如果你今天要放一些锅子啊或平底锅的话，它是可以做承载的。那如果你今天要烤肉的话，其实也可以加购他们家的烤网，可以加购烤网做使用。那收起来的体积相对来说也比较小，可以看一下，收起来跟一个 MacBook 一样大。它的袋子其实还蛮有质感的哦。那价格的部分啊，不锈钢款式的价格是630，那如果是纯钛合金的话，它是2580。OK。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就是造型款的硼火台。那造型款的硼火台呢，基本上喜欢风格露营的就可以看以下这几款。那我首先呢要介绍的这个品牌呢是美国的品牌，它是 Slow Stove。我相信有在露营的人应该蛮多人都看过这个品牌的。它是比较大款，就是它在他们家系列里面其实算比较大的一个硼火台。它是采用全304不锈钢所制成的。那它这款比较特别的是，当你的木材放进去之后，这里有做一个进气孔。当你木材在燃烧的时候，它一样会达到一个烟囱效应，它会这边进气，然后从中间把空气带上来，气流会从这周围的气孔窜出，所以它可以达到2次燃烧，就不会造成说你底下的木材没有达到完全燃烧，导致说烟会蛮多的。Slow Stove 它这个设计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在燃烧木材的时候，基本上可以达到无烟的状况。那它这款呢，在收纳上相对来说会比较大一点，对，所以它做了蛮多尺寸的。那我们今天有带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小的尺寸，这个尺寸的话就比较适合像你如果是登山健行啊，或者是车路做使用。那它的设计的话，一样都是有做一个进气孔，然后这边都有一个火圈的设计，一样可以让木材达到2次燃烧。那它因为体积容量比较小，所以你就可以放一些像树枝啊，或者一些比较小的木材。对，然后它比较特别是它有一个这个炉架。所以你今天如果要烧水或者煮东西的话，你可以把它直接放在上面。那收纳起来的话就是这样，比较小。那 Ranger 这一款的话，它就是没有办法做收纳，所以它就是会比较大一个。那像 Slow Stove Ranger Stand 这款的话，其实它还有其他颜色，但我个人觉得银色才是经典。那因为像他们家的火箭炉啊，在燃烧效率上是比较高的，所以它在木材的使用上呢，也会比一般的硼火台所用的木材还要再更多一些。建议大家如果在使用 Slow Stove 这款硼火台的话，需要准备比较多一些木材。那价格的部分，因为 Slow Stove 它的款式比较多，所以我就不一一介绍了，我会列在这边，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以及需求选适合自己的大小。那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 Nobana 的风格6角柴火炉。那大家第一眼可以看到，它其实在外观上做了蛮多花纹的设计。其实不光只是装饰用，它同时也是进气孔的功能。那你可以看哦，它基本上它从上面到下面完全都是进气孔，所以你在燃烧的话，它相对的进气量也会比较多，让里面的木材可以达到将近完全燃烧的状况。那在晚上的时候啊，它在燃烧的过程中其实是非常漂亮的，就是你坐在旁边。可以看到它的那个火光从这些图案中散发出来，美学派这是必备的。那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它的底部是做镂空式的，所以它在燃烧的时候，它的灰会往下掉。这个时候啊，你底部一定就是要垫一个防火布或防火毯，才不会说它的余晖往下掉到草皮上。蛮多柴火炉啊，它上面都是做一个镂空的设计，大家可以看到。那像 Nobana 它这一款蛮特别的地方是，它上面有做一个板子的设计。就是你如果今天要煮水啊，或者是煮火锅、煮东西的话，它上面可以放一个板子，就这样直接放上来，就不用再额外增添一个炉架做使用。那它的价格呢是2380，我觉得以在风格系列露营当中，这款的硼火台的价格相对来说也蛮平价的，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入手一个来玩玩看。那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 KZN 的风格圆形柴火炉。那它的外观其实跟刚才我们看的 Nobana 其实还蛮像的，一样就是做侧边有花纹的设计。那它其实不光是花纹而已，它同时会达到进气的效果。它的话，如果你今天烧完的状况下冷却了，你要把它拿起来，如果这时候有来一阵风，然后灰就直接扑到你的脸上。所以他们有做一个设计还蛮贴心的，就这样，这个架子拿掉，然后有一个盖板盖住。你在拿的过程中就不会灰到处飞散。那 KZN 这款风格圆形柴火炉呢，它的价格是5980。
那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这款是 TKS 的耀日烽火台，其实它的外观还蛮特别的，它有多了一层底板的设计。它可以将你的木头垫高之后，在燃烧的过程中，如果有灰烬往下掉，基本上它还是可以跟最底部达到一个空间，让空气可以从底下往上带，达到一个完全燃烧。对，那像 KZN 的话，它的缺点就是它没有做到这个设计，所以它基本上空气只能从侧边进去。所以当你木材燃烧到后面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我的灰越来越多的状况下，它下面就会比较没有办法做燃烧。那 TKS 呢，它同时还有设计一个炉架，就是如果当你今天要放一些锅具啊或水壶的话，可以直接放置在上面做使用。那以上介绍的这4款当中啊 ，Nobana 跟 TKS 这2款烽火台，它收纳体积相对来说比较小，但在组装上会相对来说比较耗时一些。不过像 Solstove 跟 KZN 这2款，它的组装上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不过在收纳上就有一定的体积在。那再来呢，就是保养方式的话，像 Nobana、TKS 啊，或者是 KZN， 因为他们的材质是用碳钢的，所以当你使用完用清水清洁过之后，会氧化、会生锈，所以清洁后一定要上油做保养，才不会让它生锈。但我个人觉得，其实即便这种烽火台生锈了，其实也不影响使用，因为这就是个人的特色之一。像这种东西，就是要稍微有点锈蚀感才是最美的，才有自己的风格。那以上这几款烽火台啊，它相对来说比较不适合用在烤肉的用途上。不过，如果拿来做引火的用途做使用的话，它的氛围感是相当的重的。所以，如果喜欢关火的，可以选这几款。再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柴炉。我相信柴炉应该是有在露营的人，或者是有在玩火的人的终极目标。我们今天要介绍的2款呢，分别是 Winnerwell 的柴炉以及千锋的钛合金柴炉。柴炉的款式其实有蛮多种的，基本上像有不锈钢啊、钛合金啊，甚至说到铁的都有。那目前我们市面上所看到比较大众的，基本上都是像不锈钢跟钛合金，保养上相对来说比较方便，毕竟铁的重量上相对来说会比较重，那也会有生锈的可能性。我们首先呢要介绍的是 Winnerwell 的威力炉。那这个款式的话，它是 M 套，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话，基本上我觉得蛮方便的是，它们的脚可以做折叠收纳。那你脚折叠收纳进去之后，你的烟囱也可以单节拆掉，然后放进里面。所以你要说它的体积大嘛，我个人觉得其实它收起来体积并不会到很大。其实一般的柴炉啊，它都只有做一个开门的设计。那 Winnerwell 它比较特别的是，它这里有做一个进气孔。这里可以转开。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设计，它这里面有一个可以放置木头的地方。那你把木头放上去之后，旧款的柴炉啊，如果没有这种设计的话，基本上你在烧的时候，正常柴炉在烧的话，因为空气它是这样进去，这样跑，然后它的热气就会往上跑，导致于说你这个死角的木材就会没有办法达到燃烧。不过有了这个设计之后，空气会从底下跑到最后面的话，它就可以让后半部的木材达到完全燃烧。然后再来呢，设计上呢，它同时会有一个进气，还有一个排烟的地方。那排烟的地方，我这边可以拆掉给大家看一下。好，今天如果你把它转开，让烟跑上来比较多的话，它里面的木材燃烧效率就会比较快。那如果今天想要让它蓄热，把它盖起来，它的热能就会在里面做一个循环。再来呢 ，Winnerwell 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一般柴炉啊，它上面是做一个平面式的，因为当你火在里面燃烧的时候，其实它这个整个柴炉的整体会达到非常的烫，所以你水壶其实放在上面，它就可以煮沸。对，那 Winnerwell 的话，它可以把这个洞口打开，让火从这边窜出，所以你上面就可以放像烤盘啊，或者是说一些锅具、炉具都可以放在上面。它旁边的话，这里有2个炉架的设计。当你今天煮完东西的时候，你可以把你的锅子放在旁边，甚至说有一些雪拉杯啊、雪拉碗啊，也可以吊挂在旁边，相对来说会比较方便一些。以及它其实还有一个很方便的地方，因为它毕竟里面有柴火在烧嘛，所以你可以把一些像毛巾啊挂在旁边。其实你挂在旁边很快就干了，你就不用想说可能挂在边边啊，它都一直晾不干，然后毛巾还臭臭的。再来，我觉得柴炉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它有一个观景窗。今天不管你是买什么柴炉，一定要有这个观景窗，不然你根本看不到火在烧。其实柴炉它在使用的时候，我觉得最疗愈的就是你可以坐在旁边看火在里面熊熊的燃烧，那感觉真的是非常的赞。有看过的就知道我在讲些什么。再来呢，它在燃烧的时候，其实内部的温度可以达到300-400度。在冬天的时候，你如果要拿来取暖的话，其实它的取暖效果是非常好的。我个人觉得柴炉这种烽火配备啊，它不光是可以拿来取暖、烧火，甚至也可以拿来烤肉。我觉得算是蛮一应俱全的一个设备。因为柴炉它有做一个烟囱的设计，所以它可以把燃烧的烟往上排，
排到空中，就不会说像我们烽火台在底下做使用的时候，它的烟会散布的到处都是，你就会觉得说很熏很呛。对，那像这种柴炉啊，它的烟囱会比较高，所以他们都有做这个一个拉绳的设计。你今天遇到风很大的状况下，如果你有拉绳的话，它就不会这样一直晃来晃去，相对来说会比较安全一些。那再来啊，它的烟囱的高度其实不光只是这个高度而已。如果你今天帐篷高度比较高的话，你也可以选配，就是让它的高度再增加的高一些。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的是钛合金的柴炉。那钛合金的柴炉啊，它在重量上相对来说会比较轻，而且收纳上也相对来说比较小。不过在组装上的话，就相对来说会比较耗时一些。那不锈钢的话，基本上它的收纳体积会比较大一些，但在安装上就不需要耗到太多时间。那它的设计上呢，其实跟刚才的 Win&Well 的柴炉设计其实很雷同。它的话，这边一样有做一个观景窗。所以我们在燃烧的时候，可以从观景窗看到火焰在燃烧的状况。再来，它这边一样有一个观景窗，然后下面有一个进气口，增加后半部木材的燃烧。那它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像它上半部啊，它是做一个实心的设计。那因为它的火是在里面做燃烧，那本身钛的导热也相对来说比较快，所以你的锅具啊，或者是茶壶以及烤盘都可以直接放在上面做使用。那这边呢，它一样有做一个烟囱排放的设计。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一样我们可以去调节它的粗气大小。再来啊，它这一款的关火窗基本上都是要做加购的。不过既然你都选择了柴炉，关火窗这个势必一定得入手，真的。接下来呢，我这边有整理一些大家最常遇到的问题，来帮大家做解惑。通常会烧多久？以1公斤来说，我们最常见的木炭的话，大约是2个小时。碳晶的话，它的燃烧时间会比较久。碳晶的部分，因为它的密度比较高，所以它在起燃上相对来说所耗费的时间会比较久一些。不过当它起燃之后，它能用的时间会比一般你所熟知的木炭还要再更久一些，而且它的烟也会比较少。木头的部分啊，会因为烽火台的大小而有所不同。那以035为例。基本上，它一碗所需要耗费的木材大约是10公斤。对，那也会因为烽火台大或小，时间上也会有所递增或递减。我本身喜欢熊熊烈火燃烧的感觉，所以我都带20公斤。如果你是3天2夜都需要烤肉以及烧火的话，那你就是需要用到20公斤。那怎么清呢？其实我相信应该蛮多人都是用菜瓜布啊，或者是海绵在刷，应该是刷到整个手很酸。那我拿出一个法宝，就是这一个。这个并不是大家一般所熟悉的刷子，它这边其实是钢刷。那钢刷的话，就是你就直接去敲它，刷。那刷到后面，你会觉得说，角落的地方刷不太干净呢。这时候你可以看这边有个凹槽，你可以去敲它，然后也可以用这个铲的部分去把一些卡在上面的一些残渣啊或炭灰啊，把它敲起来。对，相对来说其实还蛮方便的。那当然不只有这个长度啊，其实它还有3款长度可以做选择，大家都可以到我们的卖场里面去看。基本上烽火台能不能烧木头，主要还是要看它的大小以及它的承载量，因为毕竟有一些烽火台它较轻量，所以它的承载重量没有办法放到像木头那么重的燃料，这部分就要依据大家所使用的烽火台下去做使用。以市售的木头来说的话，我们最常见的长度大约是20到30公分，所以体积较小的烽火台的话，你如果要用木头，就需要把它劈得更小块一点做使用。刚刚说了这么多，那我相信大家一定最想知道我自己私心最推荐哪几款烽火台。烽火系列的话，基本上我最推荐的就是 Win&Well 的柴炉啦。基本上我相信身为男性的观众朋友们，一定都会有一个幻想，就是坐在柴炉旁边，观赏着玻璃窗的火，然后翘着脚。喝着一杯咖啡，然后去享受那个午后时光，或者是夜间的时光，独自一人坐在柴炉旁边那种感觉，真的是舒服。那再来呢，烤肉系列的话，我最推荐的一定就是科曼的烽火台。刚才上述所说，我们推荐了蛮多尺寸的，所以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人数做选择。那我会做那一款的推荐呢，基本上就是它收纳体积比较小，组装来说也比较简单，清洁上也相对来说比较方便。那这就是我私心最爱的烽火台。喜欢哪一款呢？可以留言在底下让我知道。那我们介绍了这么多款，其实没有绝对的好或坏，只有适不适合你。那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